大家好，我是知音姐。老公有个兄弟嘴巴特贱，又出轨又借钱不还，竟然还要和我老公断绝关系。错过这个故事的宝宝，戳这里哦。因为疫情拒绝参加聚会，老公被人送了花圈，我以牙还牙。耗子，你再陪我一天吧，明天就是小年了，而且你要回家过年，这么长时间见不到你，我会想你的。我站在李浩的背后楚楚可怜地说。李浩重重地叹了口气说，不行啊，我也想好好陪着你，别说是过小年了，就是过大年也行，可这不是不允许吗？谁让咱俩的关系见不得光呢？我一下跑到门口，张开双臂，紧贴在门上，面对着李浩，眼睛瞪得老大，用这样的方式阻止他回家。看见我一副面露凶相，誓死不让的样子，李浩不仅没有恼，反倒扑哧一声笑了出来。他顺手拿起茶几上的烟盒，抽出一根点燃，透过缭绕的烟雾，就那么似笑非笑的看着我。行，你要走，我也没办法强留你，那你给我1万块钱，这马上要过年了，我总得为自己置办点行头吧。我昂着头，直勾勾的盯着李浩，他还是用那种表情站在那儿看着我，似乎想要从我脸上看出来，我是不是在和他开玩笑。尽管我是为了让李浩留下来，才出此下策提出要钱的，但我还是有点担心，他要是万一宁愿给钱，也不愿意留下来，我该怎么应对呢？我的脑子里正在想能把他留下来的方法，他竟然已经掐灭烟头走到了门口，一把将我拽到他的怀里，用胳膊圈着我，任我怎么挣扎都挣脱不开。索性我也不挣扎了，一头钻进李浩的怀里，抽泣着说，这么多年了，我哪次不是依着你的，就这一次还不行吗？但真的就明天一天了，明天下午3点我必须得走。李浩一脸的无可奈何，他的2条胳膊收紧，把我往怀里带了带，又摸了摸我的头发。听到李浩这么说，我立刻破涕为笑，高兴得像个孩子一样，一下跳起来爬上了他的背，让他背着我到阳台上看烟花。看着在夜空中绽开的朵朵烟花，我的心就像掉在了蜜罐里一样，甜滋滋的。我叫王梅，今年35岁，是一名造型师。去年5月份结束了我8年的婚姻，10月小长假我独自去丽江旅行，想治愈离婚给我带来的伤，也想在那里洗涤一下自己的心灵，然后重新出发。晚上我住在一家具有苗族特色的民宿里，老板每天晚上都会准备几个特色菜，热情地邀请我们这些住宿的客人共进晚餐。有些人没有其他安排，就会接受邀请，有其他安排的，就会谢绝老板。当天晚上接受邀请的只有我和李浩，经过了解，我俩竟然是老乡。在饭桌上，李浩和民宿老板侃侃而谈，从经济文化谈到历史古迹，从民族风俗谈到土地转让，他像是一本百科全书一样，吸引着人去一页页翻开。从李浩和民宿老板的交谈中，我得知李浩已经结婚了，还有一个女儿，但我还是会不由自主的把目光投向李浩，露出崇拜的神情，他也会时不时转头对我微微一笑。最后，李浩和老板都有了些醉意，老板独自回房睡觉了，我把李浩扶回了他的房间。第二天一大早，我就看见李浩等在楼梯口，他既没有左顾右盼，也没有急不可耐，只是安安静静的站在那里。看见我下来，他急忙迎上来，说他知道一家很好吃的早餐店，邀请我吃早饭，聊表谢意。在之后的几天里，我们一起逛街，一起吃饭。在走到人群多的地方时，李浩会自动把我拉在他身后，走进一些卖民族首饰的小店时，李浩也会耐心的陪着我精挑细选。在假期的最后一天，经过几番的情感挣扎和道德挣扎，我还是和李浩在一起了。下午3点，李浩抱了抱我，帮我把家里的窗户、煤气、水电等都检查了一番后，准时离开了。我站在阳台上，看着他打开车门，启动车子，直到再也看不见的时候，才慢慢返回屋里。几天之后，居住在武汉的大学同学小丽给我打电话说，现在有一种病毒叫新型冠状病毒，特别厉害，你今天就出去买好所有会用到的东西，尤其是吃的东西，一定要多买点，然后就再也不要出门了。还有，出门一定要戴口罩，不要去大超市，尽量去那种人少、小一点的超市，一定要多买一点。对于小丽的话，
我有点半信半疑。不过小丽的话却提醒了我，我打开冰箱看了看，鸡蛋只有1颗，又去厨房看了看，发现酱油就要见底了。我穿戴整齐后，去了500米外的一家中型超市，本来只想买点鸡蛋和调味品的，结果结完账一看，竟然有3大袋东西。我在路边等了足足有15分钟，都没有叫到出租车。北方的冬天冷而刺骨，我的手被冻得又红又疼，无奈之下，我只能给李浩打电话，让他过来接我，帮我把东西带回家。电话刚响1声，就被接起来。你好，有什么事吗？我在春生路的超市，这里打不到车，你能过来接一下我吗？我买了很多东西，自己实在拿不了。我把声音压得很低很低，只听见那边说，不好意思，我不买房，也祝你新年快乐。嘟的一声，电话挂断了。严肃而没有温度的声音听在我的耳朵里是那么的冰冷，尽管我知道他旁边肯定是有人才那样说的，可我的心里还是很难受。回到家后，我的手已经不像是我自己的手了，摸上去没有了任何知觉，晚上甚至还有了发烧的症状。早上我迷迷糊糊的打开手机，一下子弹出来无数个信息，家人群里都在转发如预防病毒的方式方法，工作群里老板也在嘱咐大家最近不要外出，保护好自己的安全。我打开新闻网页一看，新型冠状病毒的新闻已经霸屏了。回复完家人和朋友的信息后，我突然看到了一则新型冠状病毒都有哪些症状的帖子。首先映入眼帘的就是发热、咳嗽几个大字，好像是为了回应我看到的内容似的，喉咙一阵发痒，我拼命想压制住的咳嗽声脱口而出。我立马扔掉手机，把自己埋进被子里，好像这样就能把咳嗽声也埋进去似的。我颤抖着双手拨通了李浩的电话，还没等对方说话，我就忍不住哭了出来。怎么办？我现在在发烧、咳嗽，我好害怕，你可不可以过来陪陪我？你都发烧、咳嗽了，还要我过去陪你？你是想把那个病毒传染给我吗？不是，你帮我买点口罩和感冒药送到门口就行了，在门外陪我说说话，我有可能只是感冒了。我用近乎祈求的声音说，我也没有口罩啊，你要我怎么过去？而且家里都要断粮了，外面的东西也都被抢光了，我还得想办法买吃的，你自己去医院吧。如果没有口罩，他怎么出去？如果没办法出去，他怎么知道外面的东西被抢光了？我一边大骂李浩，一边气急败坏的把手机扔在床上，心里的害怕和对李浩的痛恨让我彻底失控。用被子蒙住头后，我开始大声嚎哭。半个小时之后，我收拾起自己悲伤的情绪，在家里翻箱倒柜，企图找出1盒或者1颗感冒药，可结果是连半颗也没有找到。不知不觉已经中午了，我肚子空空，饿得前心贴后背。走到厨房，灶台上的一大袋蔬菜给了我希望。拿起一块块金黄色的姜，我像是拿着黄金一样，小心翼翼，眼含热泪，躺在床上，喝着姜水。我百感交集，也许这是上天对我的眷顾，才让我在最绝望的时候，找到了一线生机。一觉醒来，顾不上身上湿透的睡衣，我一抹脑门，不烫了。我又拿起温度计测量了一下，37度。突如其来的惊喜冲昏了我的头脑，等我回过神来，发现电话已经拨通了。你能不能不要再打电话了？我是不会去的。你既然染上了病毒，也就别出来祸害别人了，在家自生自灭吧。还没等我说一句话，李浩就把电话挂断了。我已经不发烧了，我没有染上病毒。对着黑下去的电话屏幕，我自言自语道，原来这才是这个男人的真正面目。爱你时心肝儿宝贝儿的哄着，不爱你时就把你像草芥一样踩在脚下，让你自生自灭。我算是明白了。到了晚上，我又开始发热，体温到了38度，而且咳嗽也一会儿比一会儿厉害，像是要把肺咳出来。天刚蒙蒙亮，我把家里的所有衣服都拿出来，一件一件往身上套。因为家里没有口罩，我不得不把自己的纱巾和围巾都拿出来包裹住鼻子和下巴，戴上帽子，戴上墨镜。衣服穿了有几层，我已经不记得了，只记得穿好后，走起路来像一只笨重的企鹅。在最外面，我还套了一层塑料膜，像医院医生的防护服一样。虽然不知道我有没有被感染，但是为了自己和他人的安全，
我尽可能的把自己包裹严实，做到不和别人有身体上的接触。医院外人来人往，大家都戴着口罩，谁也不知道谁是谁，都自觉的保持着距离。但我一眼就认出来，走在前面搂着一个女人的男人就是李浩，他穿的外套是我买的，有一个标志性的小兔子，他小心翼翼的护着老婆的样子，扎痛了我的心。那一刻，我泪如雨下，他根本就没有爱过我，我只是他寂寞时无聊的玩偶罢了。我转身快速走向了发热门诊，经过一段时间的隔离观察后，医生确认我没有感染新型冠状病毒，只是普通的感冒，只需要按时服用治疗感冒的药就可以了。回到久违的家里，我感觉像是重生了一般。我给李浩发了一个信息，再见，再也不见。我拉黑了李浩的电话号码和微信，从此一别两宽。在这段关系中，我为了贪恋李浩给我的温暖，为了贪恋他的才华，在知道他有家庭的时候，还义无反顾和他在一起，给另一个女人造成了很大的伤害。但同时我也明白，在一个男人的心里，他出来玩就真的是玩，不会对你产生任何的感情。在没有危难的时候，他会对你千般宠万般爱，但危难来临时，他最爱的还是他的家人。我曾经做错过，但下一次我绝对不会再错。未来的路还很长，下一次我会做一个可以走在阳光下的人。